又中一条。大家好，今天上午继续钓鱼，今天出来的有点晚，本来没打算钓鱼，因为今天风比较大，最后还是没忍住，已经来到了河边。这是古麦，这里面有半罐，再加上一点，来上1满罐，打窝。那么风大的情况下呢，咱们就不用打得太远了，这个窝钓一下近处，而且钓一下流水处。这个位置是主河道，把窝打在近处，打个5米远就可以。沉底打窝，因为是流水位置，打下去。搞定，暂时打一个窝，差不多40分钟左右试钓一下。每年的夏季，进入7月的下旬，进入中伏之后啊，气温是最高，这也是3伏天里最热的时候，同时也是我们在户外野钓大鱼的一个时候。但是呢，真正钓大鱼还得等了立秋的节气往后。像我所在的地区，春末、夏季、秋末、立冬之前啊，这个阶段里边大多都是以钓鲤鱼为主，兼顾钓一下鲫鱼。深秋到立冬基本上都是以钓鲫鱼为主。这就是我们所处的地区不同，所垂钓的鱼种也不太一样。户外野钓图的是一个好的心情，至于说我们钓什么鱼都是次要的，只要把鱼钓上岸，或者是今天面临一场空都无所谓，因为我们在户外野钓的时候享受的是垂钓的那个过程。钓鱼本来就是一个体力活，但是更费脑筋，并不是说打完窝抛下竿就能上鱼，多半的垂钓时间里都是在琢磨、分析、调整、探索、改变。野钓既然是野钓，那就是走进大自然，亲近大自然，与水与鱼亲密接触。户外野钓当中，钓鱼人要求并不高，半天下来只要有口、浮漂、有动作，至于说上大鱼或者小鱼都是次要的。提竿刺鱼溜鱼那一瞬间是最兴奋的，忘却了昨天的疲惫，从内心深处得到释放。朋友们，今天你们钓鱼了吗？抄网准备好。今天呢，主钓一下鲤鱼，因为在夏季里边啊，到秋季可以说，大多都是以钓鲤鱼为主，所以今天继续来挑战一下野钓鲤鱼。抱歉的话不想对你说，不一定说出以后就好过。你还有多少借口忘了说？我不想孤孤单单等太久。我也难过痛心表示过，不需要编个故事对我说，一个人过的日子也不错。我想我多花一点时间能学会习惯寂寞。那么从今天以后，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。中鱼了，中鱼了，风好大哟！目标鱼，小鱼，再溜一下。上岸了，目标鱼来了，又中一条，又中一条，这条小一些，这条小啊，
小鲤鱼，这条鲤鱼太小了，目标鱼，正口啊！来了住，哇，大鲫鱼飞上来，不错不错，上鲫鱼了。又中了，又中了！呀，来吧，还是一条小鲤鱼。鲤鱼又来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又上岸一条鲤鱼，鲤鱼又来了，又上一条小鲫鱼。好了，准备收拾了。这会儿风越来越大了，那么接下来是奇迹见证的时刻，请看渔获。完美，这是今天上午的收获。这条鲤鱼稍微大了一点，但是呢也算是小鲤鱼，咱们把它直接放掉，走。还有这2条鲤鱼也都给它放掉，走。这条鲫鱼也不错哟，挺大的，放掉，走。这条小鲫鱼也放掉，走。还有这些小鱼儿，放掉，走。好了，收拾。有时间咱们继续再钓。东西已经收拾完毕了，今天上午整体的垂钓效果还是不错的，钓到了目标鱼鲤鱼。所以大家在以后的时间里，遇到有风的天气，尽量起早能到钓点。在现阶段呀，气温比较高的情况下，能夜钓的话，我们可以适当的进行一下夜钓，当然要注意安全。白天的时候要做好防暑工作。那今天整体的垂钓情况大概就是这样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点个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